内心的公平自信嘛，需要依着这个一行来典定，摕袂到、看袂到，要安怎会当来感受？以一行来流露的这个佛性、这个心情，平等、慈悲、柔和、谦卑，吼，非常这个诚心诚意、仁义礼智是相当有的平的是人，相当有的人安尼气压尔，有的人安尼同臭味，有的杀气腾腾，相当有的人非常的平等，吼，非常的这个温润儒雅，真正修道。有德行的这个功夫，哦，有真修实人的这个典范，表露无遗。所以呢，师父伊就，哦，伊家己管理一个这房间内面，1万块左右，1万块左右，1万块左右在手上去慈悲。哦，那道德经也讲讲，含德之后以礼事主。哦，这种是咧讲讲，这定呢，吼，就是伊非常非常的承载了这个万物，伊的这个体质，莫讲体质，伊这个内容是像恰住迄种共款，无惊无输无我，所以一切来完全接受。伊一切的这个伊一切的流动嘛，是非常的这个主人，没有无经过了迄种包装。哦，所以呢，嘛亲像这个水的这个水的这个量。